再一次多謝著名演唱藝術家何華盞先生同黃翠萍小姐送上呢一首《漢宮秋夜雨》。接住落嚟送俾大家嘅另外一首呢，就係《白龍關》。故事呢，就係講宋太祖佢領兵攻打北漢，被困響白龍關內。而宋朝嘅女將呼延金定呢，佢喬裝村女，想話咧逃出關內咧係搬救兵。咁啱咧，佢遇上白龍太子。白龍太子佢一時大意放走咗呼延金定。呼延金定翻到去中原，果然咧係搬救兵，而且咧仲反敗為勝添。當其時，白龍太子佢倉皇逃走，咁啱去到飛龍嶺上遇到呼延金定，佢求呼延金定放佢一馬。呼延金定呢，佢因為覺得白龍太子有恩於佢，所以呢只有違抗軍令呢係放走咗白龍太子嘅。嗱，我哋演繹白龍太子呢，就係粵曲愛好者胡應亮先生，而演繹呼延金定嘅呢，就係國家二級演員黎婉紅小姐。有請兩位白龍關。
敢留停青葱舉金刀，神威在愛情飛龍嶺，且住啊！你看飛龍嶺上地勢兇險，若是此地埋有伏兵，我定然喪命。冚少宋將不識行兵之道，用兵無法，用將無謀，吞將欺賴，真令蕭橫發笑啊！哈哈，哈哈，哈哈哈哈哈！報效了。古道飛龍嶺上無勇將，一旁來了雷驕英，再振神威闖重圍呀！可惜馬倦人疲，強難情又聽得夜歸山人命，難我馬前做歸程。無上是空城，今天你命中已封領，來將絲碎等我仔細來認，係你。又好似一絲幻境，重現1000頭懷情，遵守我命，怎會狠心殺我命？來
者何人？白龍手下不殺無名之將，你快快報上名來！你又甜，你又讓，你又甜，你又讓，甜啊了！讓上來。是誰？原來是金定小姐，小姐有禮。嶺外故人來，心中新愁去，未收起上。笑一聲，一座白龍關，萬馬湧天門，是我一意網開。詩君嶺，狹路再相逢，鬼門重封閉，不使我倉皇奪路。蒼幽冥，劈開金鎖，飛龍嶺。我不願作當年關羽，走麥城，寧要放眼逃生路徑啊！想當年小王封鎖白龍關，任誰也不能越雷池半步。見你楚楚堪憐，動了小王憐惜之心，才有放你出城咋。今日小王前路茫茫，金定啊金定，你要投桃報李噃。你要金定放你一條生路嘛？哎呀！難為左右怎殉情，只怕縱虎歸山流過冰，丹心一片保宋平，軍數衷情全不聽，你要越嶺翻山總不成，知否我鎮守飛龍城軍令啊！金定啊，小姐，千愛百恨，一聲聲衷心陳詞望夫聽，你七星煲下用情，還望緊記，你是頭懷如玉燕，更似蝶穿花徑，痴心害了相思情。你莫再輕佻忘形，從前事只願是你情狂人任性，你不知羞愧難為情。係我痴痴迷迷動了情，你莫痴情，是你投懷玉佢還形，
害得我沉迷，始終走不醒，你也休作家星星。今朝甜言唔願聽，將你生擒意君化，你亦難望望開情。怨恨你太無情，情愛今已盡興，前塵往事你休再提起。今日兩陣對圓，決難遙離啊！決將生死向敵拼，何苦殘命去亂拼，絕令愛枯盡，失機失策陣前受劫刑，終復身危傾。我要殺盡千重兵。怕你熱血千夫令，我鐵馬銅駝踏漢營，刺入無人之境，笑運旗謀不取勝。我定要憑力拼，我怕你難力傾排山刺潮，縱精兵，匹馬單槍出軍境，要你信身歸有名，取你命。報效了。這陣實我人皮馬卷，為地哀鳴啊！恨送兵此潮來，漫山遍嶺啊！啱這裏筋疲力盡啊！神志不拿情啊！奪路逃亡，尋芳徑小白龍，山野步天羅，林間藏地也望，你見否草多木雅，大兵你有力從上的標杆，亦無力再闖重圍。
無上殺命有何難？知否我手上權操生殺令哎呀！啱盤摘頭顱清好漢，一時留得好英名。誰今屈辱去歸何？污盡了白龍英雄聲。把你個敷衍金定，你個無義之人，既訪白龍關前，小王釋放於你。今日我兵敗逃亡，來到此間，你阿哥容謀一線，誰料你忘恩負義，也不知恩報德，反要把小王斬殺，吞將其賴。你真是個無義之徒！戰役何堪作愛名，願借金都怕債清。我苦心相勸恨，你不敢聽。你不分恩怨，負了我惜花性。我話理智不應，我甘心信國恨，你裝無常亂殺命。要你信心為有名，七星刀邊血淚拼，恨殺冤家太烈性，唯望你一朝建立功勳。你果真是死而無怨嘛？係，我係死而無怨啊！好啊！七星刀下不留情，要你倒地橫屍埋伏令。你殺啊！唉，鑑定啊！真美人啊威，滴滴英雄淚，我是俠骨，你是柔情。好一把七星刀，斷我頂上頭，你又何須居其不能
為你念日前恩，拋不去眼前意，望開一那面，緣信那情。每日我寫生意，何以你卻舉刀攔？更見你雙目含愁，仍淚盈你殺啦！無情刀下血花映眼，不知是愁謝你。